店一早刚开门就有客人上门，赛车教父廖老大的自创品牌人气高，但廖老大21号却开直播抱怨，控诉店里遭到选择性稽查。廖老大说，自创品牌前身原是加盟店，开业1年8个月从没被稽查过，改成自创品牌后才3个礼拜，卫生局就上门2次。他说稽查事项都很合理，他一定配合，但其他饮料店都没被稽查，让他质疑这是选择性执法，收红包当打手，号召网友打电话给卫生局检举其他店家。台中新闻局长郑兆新也po文回应，表示要是卫生局专线真的被灌爆，让确诊者打不进来，他认为这有点过了，还强调没看到收红包，只有送防疫包，不可能有选择性或者是针对特定店家的问题，所以我们也呼吁有社会影响力跟声量的业主能够把电话线呢留给服务确诊的大众，千万不要发动战线来阻碍防疫量能。郑兆新强调，卫生局接获检举依规定处理，并没有连续稽查，更没有所谓收红包选择性执法情节。该名业主呢在直播中有骂脏话，甚至是指控卫生局收红包，确实有可能误触呢包括诽谤或者是妨碍名誉等等的法律责任，是呼吁业主能够共同体谅配合防疫。郑兆新呼吁廖老大体谅配合防疫，实际致电廖老大，他则透过助理婉拒采访。三立新闻陈孙俊台中报道。